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吃酸豆角炒肉末。是的。跟大家说个好消息啊，这个酸豆角的话是贵州的老坛酸豆角，吃起来就是特别脆爽。然后它现在是有活动啊，就你们拍3包的话，它是多送1袋，到手4包；拍5包的话，它是多送2包啊，到手7包；拍10袋的话，直接多送5包啊。哇塞，真的划算。对，并且的话，它这个活动就截止到这个月底就没有了。1袋的话，它是258克，就平时我们炒这样1盘的话，2袋就可以了。但这样1盘可以吃4、5个人可以吃啊。哎呀，装饭去。像平常咱们炒个酸辣鸡杂、酸辣肥肠都可以放这个酸豆角，真的很好吃啊！酸酸脆脆的，不会太酸啊。